东突厥散维吾尔男子诺尔泰托尔逊11年前因不明疾病在中国监狱死亡。最近，他的姐姐发布作证视频，阐述了他弟弟的遭遇。诺尔泰托尔逊1978年出生于东突厥散伊宁，在1997年伊宁大屠杀之后，他先后被中国当局拘留了共12年。他最后被判处17年有期徒刑，并被监禁在乌鲁木齐第4监狱。根据他姐姐在社交媒体上发布的视频，他每个月都探访弟弟，但在他入狱的第4年，他突然被警察传唤，并告诉他弟弟生病了。那是2月，天气很冷，但他的弟弟还是被一块薄布覆盖。然而，尽管他头部受伤，警察和医生都没有说出原因。他要求将弟弟带去医院接受治疗，并负担所有费用。但警察拒绝，说他是一名政治罪犯，不允许离开。第2天，他的所有亲戚、妻子和孩子都来拜访他，但是到了这个时候，他已经因疾病无法说话。诺尔泰死后，警察拒绝将遗体交给家人，但是由于家人的坚持，他被允许在警方的监督下埋葬。诺尔泰托尔逊只是遭受中国东突厥散破坏和屠杀的数十万名维吾尔青年中的一员。中国破坏维吾尔人引发国际社会反弹，并产生连锁效应。日本最大的番茄酱和蔬菜汁制造商可国美周3表示，考虑到日益严重的人权问题，已停止从中国东突厥散地区采购番茄。这是日本首间大型公司因维吾尔人权问题而停用东突厥散原料，之后可能带动其他日本企业跟进。日益严重的人权问题是我们考虑的一个因素，但这不是停止在那里采购的唯一原因。可国美发言人告诉路透社说，公司在决定从哪里获得原材料时，会考虑成本、可持续性等因素。美国总统拜登即将在白宫迎接他就任以来首位访问美国的外国领导人，日本首相菅义伟。两国领导人会晤后发表的联合声明指出，美日联盟坚定不移，我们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有准备应对区域挑战。我们的联盟基于我们对普世价值和共同原则的承诺，以及促进包容性的经济繁荣，推进一个自由和开放的印度太平洋的共同意愿。声明指出，美国已准备尽其最大的能力捍卫日本，其中包括核能力。而美日领导人举行峰会后发表联合声明，就台湾、钓鱼岛、香港、维吾尔、南海等问题表达关切。中国气候变化事务特使解振华同美国总统气候问题特使柯利在上海举行会谈。据报道，双方就合作应对气候变化、领导人气候峰会等议题进行了建设性沟通交流，取得积极进展，达成应对气候危机联合声明，重启中美气候变化对话合作渠道。双方认识到，中美两国将加强合作，与其他各方一道共同努力应对气候危机，全面落实联合国气候变化框架公约及巴黎协定的原则和规定，为推进全球气候治理做出贡献。美国前总统特朗普从巴黎气候协定中撤回美国，但于1月20日上任的乔拜登政府已将美国重新加入该协定。俄罗斯周五宣称禁止包括美国司法部长在内的多名美国政府官员入境俄罗斯。另外，俄罗斯将要求10名美国官员离境，以报复美国对俄罗斯新的制裁。俄方宣布禁止入境的美国官员包括美国司法部长加兰、联邦调查局局长克里斯托费雷、国家情报总监艾弗利尔·海恩斯、司法部长梅里克·加兰、国土安全部长亚里坑德罗·马约卡、前美国驻联合国大使苏珊·赖斯、前国家安全顾问约翰·波尔顿和前中情局局长罗伯特·沃尔西等。美国政府15日以俄罗斯进行网络袭击、干预美国选举等为由，对俄罗斯实施大规模制裁，并驱逐10名俄外交人员。